创是小夫妻齐头笑嘻嘻，我是雪伦，我现在来到曼谷。大家都知道，在曼谷住5星级饭店 CP 值非常的高，因为你只要花少少的几千块钱，就可以享受豪华的大厅以及高空泳池。那我也很好奇，5星级饭店的早餐有多豪华，有多丰盛，有哪些早餐是台湾吃不到的特色料理呢？所以今天要带大家开箱2间曼谷的5星级高级酒店。影片的最后会再告诉你，这2间高级饭店如果只能选1间的话，哪一间最物超所值？所以记得看到最后哦。好，那我们第一间要去帕雅泰伊斯廷大饭店。那这间饭店的地理位置非常的好，你看后面就是 BTS 帕雅泰站。帕雅泰站它是跟机场线的交汇处，那我们只要穿越这个天桥就可以连接到帕雅泰的饭店。在曼谷让我觉得很奇妙的是，旁边是人家家里的住宅，还有养公鸡哦。但是呢，另一边是高级的5星级饭店，落差很大耶。因为我经过这边的时候，想说，可能旁边有公鸡的叫声，还看到公鸡在屋顶上面飞，才发现，原来这里有住户，真的是一样地区两样情哎。除此之外，这间饭店它是近2年才新盖的，所以它的饭店的外观设计非常的时尚。那它里面的装潢、硬体设施都非常的新，你可以看到这边，它是这一栋大楼，非常的高挑，因为它是在高楼层的关系，所以有很大片的落地窗，还有高空泳池，你可以远眺整个曼谷市区的市景。Here is here. this one, yes. Near the Okay. coffee over there. OK。一坐下来，服务人员就递上一张早餐地图，还贴心的说明每一区的料理在哪。整个餐厅是长方形的格局，从门口一进来，首先是泰式料理区，旁边接着是汤面跟港式点心区，还有满满的水果区。往中间走是亚洲热食跟日式料理，再往里面一点是冷盘沙拉区，现煎蛋区，最后还有一整排的西式料理区。刚刚那边不是有现做的蛋料理嘛？它现做蛋料理的蛋非常多，大概有7、8种的蛋可以选。它还有泰式的欧姆雷，但是我刚刚看到一个比较特别，是班尼迪克蛋，台湾的早午餐很常出现，在台湾点就非常的贵，毫不犹豫我就点了那个，而且它搭配的是松露酱。看一下那个班尼迪克蛋。我刚刚切的班尼迪克蛋，难怪它要用一个小碗装，一切整个蛋液全部都爆浆爆汁，哇！我真的太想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吃饭前面看到的风景。因为刚刚在吃饭的时候，我就看到那个窗户哇，有很多鸟飞过去耶，然后又看得到 BTS 的车子进站了。我觉得在这边享受一个这样的早餐，真的心情超好的耶。刚刚我吃班尼迪克蛋，我原本以为它的松露酱会是很浓郁、味道很重的那种松露酱，但是不会，它的味道是偏有点微酸的，再配上蛋黄的蛋液，比较浓郁满，味道非常的平衡，都有一种很优雅、很清新的感觉。那我们再来吃刚刚沙拉区里面还有一个鲑鱼抹酱做面包加小番茄。哇，我这名字听起来很 cheap， 没有取一下法式高级料理的名字。通常一般不是鲔鱼的抹酱嘛，鲑鱼抹酱就是感觉高级的非常多。那个鲑鱼抹酱好吃耶，不会有很重很咸的味道。早上吃这个我觉得非常的清爽，这个当开胃菜很 OK。鲑鱼抹酱配面包，
好吃。我跟你讲，吃到一个东西有点吓到。我很喜欢吃地瓜，我就拿了他们的烤地瓜，原本只是一个平凡无奇的食材，经过它的调味之后，我就会变成高级餐桌上的意式料理耶！哇，好吃。地瓜可以拿，这调味跟我们常吃到的味道不一样。它也很贴心的，也有紫色的地瓜。哦天啊，早上可以吃到热腾腾的松饼，真的是太好了。刚去玩那个松饼机，按了之后，它就开始从面团开始把它压扁到烤热出来，我觉得看了很有疗愈感呢。哦，那我们现在来吃吃看那个机器现做的松饼，不知道跟人做的有没有差？旁边有很多的酱可以选，有枫糖啊、巧克力、鲜奶油。虽然它是机器做的，可是它的松饼也是软 Q 的耶，不太 OK， 因为它的面团感太重，帮大家避雷了。那个松饼可以不用拿。刚刚我又去蛋料理那边点泰式欧姆蛋，我本来想说是不是我在清迈市的那种铁锅料理的早餐，结果不是，它就是一般的全熟蛋，形状有点像我们台湾的菜包能，还蛮好吃的。另外，我在台湾很少吃香肠火腿，但是泰国的火腿肠不知道为什么特别好吃，我真的很推荐有一个猪肉的火腿肠，我刚刚吃这个超好吃的耶，它的外皮很脆，你切开之后里面不是干巴巴的，真的有猪肉的肉汁流出来。非常的鲜甜，我发现他们这边的工作人员真的不愧是微笑之都泰国，每个人从我进来带位的时候就是面带的微笑。因为我早上比较早来，然后很多位置，他说你可以选你想要的位置，就带我看了一圈，他完全也没有不耐烦，带位的小姐非常的体贴。包括像我刚刚去拿蛋料理的时候，我就跟他说我要那个班尼迪克蛋，他一看到我点餐，他第一个是先是微笑，我有吓到，因为我第一次点蛋料理的时候，工作人员会特地对我微笑之后再开始做他的料理，因为也有可能这边是5星级饭店啦，所以5星级饭店他们的服务是更讲究一点，真的都是面带微笑，让我一进来吃早餐，我觉得说哇，宾至如归的感受，早上就有这么棒的感受，真的是心情超好的欸。他们这边的服务人员真的非常贴心，大家有没有发现前面那个布幕有降下来了？因为他刚刚来的时候有发现那边的太阳有照到客人，所以他就说那他又用电动的把它降下来一点，就不会让太阳直射晒到我们。这边的服务真的超好，因为我刚刚是去拿东西回来嘛，然后服务人员就跑来我旁边关心我说 Everything is alright， 吃的状况都还好吗？我觉得真的哇，超贴心的。他们旁边有2个是现打的果汁，绿色的叫做早安帕雅泰，里面是有菠菜、香蕉、鲜奶跟优格，很好喝诶。虽然说它有菠菜，我原本以为这种绿绿的菠菜它会很苦，但是喝起来算是有点奶香浓郁的味道。它有加了牛奶跟优格，所以我觉得这个喝起来很好喝。那我们再来喝另外一个橘色的，它叫做威明啊，就是叫醒我，用红萝卜再加凤梨汁来喝喝看它是什么样的味道。这味道比较浓烈一点，难怪叫威明啊！我们早上喝这个，整个人都醒来了。果汁里面它还有加了一点点的姜，味道会再比较重一点，但是不是那种会让你觉得辣，因为它还有再加了红萝卜汁，再加凤梨汁。凤梨的味道会盖掉姜很呛辣的味道，淡淡的姜味香味，这个其实也蛮好喝的。这2个果汁的味道上调配的比例都拿捏的非常刚刚好，不会说因为加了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这个味道变得非常的奇怪。我觉得2个都好喝，而且都各有各的特色，2个都可以试试看。刚刚拿了2碗的燕麦，一个是比较传统瑞士的做法，它是用燕麦跟牛奶浸泡，里面再加水果跟坚果，所以它的味道吃起来很香欸。这一碗就是满满的水果风味，而且你仔细看，它旁边有一条条切片的水果，所以它水果的味道其实还蛮浓郁的，这个也很好吃。另外一碗它是巧克力香蕉燕麦，我太想吃巧克力香蕉煎饼，所以我看到这个我就拿了来吃一下。我觉得它吃起来味道就是一般的燕麦，没有到太特别啦，就是我们可以想象得到的。优格那边还有原味优格或是草莓
巧克力香蕉，同一个品项它会让它的种类做得很丰富。虽然说它不是东西非常的多，它会尽量让它的料理可以符合每一个人的需求。大家有发现这一盘非常的特别吗？这盘里面它有日式的早餐，这个烧麦是中式的早餐，以及烤肉串泰式风格的早餐。泰国这边它是一个很国际化的都市，所以说它的饭店早餐为了要迎合各式各样的人的口味，所以它不会只有西式的早餐。这一盘就是一个小型的联合国，各个国家的早餐料理元素都在这盘里面。泰式的早餐他们是还蛮习惯早上吃粥，或者说吃糯米饭配烤肉串。那我们先来试试看这个泰式的烤肉串。很不错，有点像我们在吃台湾的肉干，因为台湾的肉干不是都是会有点甜甜咸咸的嘛，他们的烤肉串也是比较类似这种甜甜的味道，厚一点肉干的烤肉串。他们的油条跟我们的油条比较不一样，因为我们台湾油条是比较长的嘛，配豆浆或咸豆浆，还可以夹烧饼来吃。泰式的油条就是像那种圆圆胖胖的，那不过他们吃法也跟我们一样，是可以沾豆浆吃的。但是还有一种比较特殊的吃法是沾炼乳。那刚刚那边的选项很多，还有炼乳啊、斑斓卡士达酱，以及有一个香草酱。油条配豆浆的吃法我们真的太熟悉了，所以我们就直接来吃加炼乳的。这个吃法蛮像银丝卷配炼乳，我自己也超爱吃银丝卷配炼乳，我去咸酥鸡摊常常都会点这道，看看那个油条加炼乳的味道如何。泰国油条不会像台湾一样那么油，虽然说它的油条比较干，但是它的口感是比较扎实。刚咬的时候，它的面包是会回弹的。好，那我们来吃吃看加斑斓酱的。炼乳跟斑斓酱比起来，我真的很推荐大家可以多试试看斑斓酱，不会太甜，又有淡淡清新的斑斓味道。真的很清香，好喜欢，这个当一个甜点也很 OK 耶。诚心推荐台湾卖车轮饼的大家，可以尝试出一个斑斓卡士达酱的车轮饼，我一定买到它。那边有一个日式料理区，我拿这个鲔鱼炙烧冻饭，很好吃哎，饭的每一个米粒都沾着鲔鱼炙烧的酱香味，好香哦。也吃得到鲔鱼的鱼肉，以及它上面有撒了虾卵。而且吃下去，哇，很香之外，那个虾卵啵啵啵啵在你的嘴巴里面爆开，脆脆的口感，有酱香味，又有虾卵的爆击，这个好吃哎！日式料理那边还有一个是鲑鱼，能看到这边，它鲑鱼的肉非常的鲜嫩，有味。它的鲑鱼有新鲜哎，在吃的时候你可以感受得到鱼肉在你的牙齿里面跳动。日式料理这几道都很强哎，虽然它是酱油炖鲑鱼，酱油应该是属于比较薄一点的酱油，味道不会那么重，所以不会有很咸的味道盖过鲑鱼的香味。这个应该就是一般的寿司卷，但是它旁边的虾卵也是给的非常的大方，满满的虾卵遍布这整个寿司。中式料理烧麦，虽然说它的烧麦也还不错吃，但是因为中式料理我们太熟悉了，我觉得大家中式料理直接 pass 掉。我没想到这边早餐有印度咖喱耶，因为真的很巧，我就在昨天在一个美食街我就看到印度咖喱，他说好，我再吃吃看啊。结果那印度咖喱超咸的，天哪，咸到我需要一杯水来续命。这间饭店的咖喱的选项虽然不多，但是咖喱调味刚刚好，不会很咸，还可以吃得到印度特有的香料味道，味道又很浓郁。但是有点可惜的是，少了什么？少了印度的甩饼。如果能再配上甩饼，就太完美了。那虽然没有甩饼，旁边也有泰国的茉莉香米饭，所以配起来真的太好吃了。那还有另外一个是印度的咖喱饺，但是它是小小的三角形的。那上面看到的印度咖喱饺是很厚的，这边的咖喱饺是薄薄的，但是它很妙，它里面包的是香蕉，这是一种印度跟泰式的结合嘛。看哦，这里面是香蕉馅，第一口我想说，是麻糬吗？停顿了一下，不对，这是香蕉的味道，还蛮特别的。还有刚刚是他们的
炒扒泰，泰国的经典料理就中规中矩。另外还有一个是炒芥兰，强烈推荐大家，如果说你来泰国，你吃 buffet 有吃到青菜的话，请你记得尽量要多吃菜。我在泰国的这段期间，你在外面你要吃到炒青菜是非常困难的一件事情。所以以我们台湾人的饮食习惯来说，有的人可能会不习惯，像我就没有办法习惯。我来这边看到有青菜，你真的是尽量狂吃。然后是因为泰国人他们很习惯吃肉、吃饭、吃面，所以在外面的餐厅或是美食街比较少有单纯是只吃青菜类的料理。因为像台湾饮食习惯，你可能随便要去一个面摊点个烫青菜，或者说你要去自助餐料理夹青菜都是非常方便的事情，但是在泰国这边就不太一样。泰式粿条汤是泰国很常见的小吃，那通常粿条汤里面会放丸子啊，或是红烧肉，它的汤头是比较偏甜的味道。不过很神奇的是，我吃了这碗面之后，我突然瞬间脑海想起台湾面摊的感觉耶，有一种一秒回到家乡的台湾味。只是说它的汤头味道偏甜一点，台南人的汤头，加上它还有红烧肉嘛，红烧肉也是我们台湾面摊很常吃的那种黑白切里面的菜色，所以难怪我会想说，为什么吃了这碗会想到台湾的味道的。喜欢吃面包的人来这边一定会疯掉，酱料超级无敌多，一些很特别你不常见吃到。那旁边还有一个很有噱头的，它是一个蜂巢，你可以用汤匙去挖蜂巢，去沾蜂蜜酱来吃，所以这真的很酷耶。你可以沾各式各样的酱配你的面包来吃。那我刚刚拿了一个松饼，你来试试看，配配看他刚刚拿很有噱头的蜂巢酱，这样子会比较好吃嘛？看到蜂蜜酱在这边，蜂蜜味道好浓哦，因为是从蜂巢直接挖出来的耶。我还很推荐另外一种吃法，就是蜂蜜酱去配生菜沙拉，也超好吃的哦。我刚刚吃到一个超好吃的酱耶，榛果巧克力酱。哇，那个榛果就是金沙巧克力里面的榛果酱耶，推荐大家一定要拿那个榛果巧克力酱配面包，根本是用金沙在涂面包吧，这有点太奢侈了，好奢华哦。除了榛果巧克力酱，我们再推荐另外一个花生酱，它的花生酱里面有颗粒的，我刚刚吃下去，哇，超浓郁！再跟大家分享一下雪伦最爱的吐司酱吃法，沾奶油再配草莓酱。喜欢吃咸甜的味道，像我在台湾的早餐店也会用这样的方式去点上。那如果说想吃咸的味道，我会再加一颗蛋，再撒一点胡椒粉。那我刚刚试了一下它的果酱，我觉得比较特别的是荔枝，它的荔枝配奶油的味道其实还蛮好吃的，就是有点酸甜的味道。油条的旁边有一个好像很不起眼的布丁面包，因为我刚刚拿了之后我吃，我吓一跳，它里面布丁的味道真的超浓的，很像我们在台湾咖啡厅单点一个很贵的那种鸡蛋布丁，再配上它上面是比较湿润的面包皮，两个配合起来超好吃，已经是可以拿到外面餐厅3点卖的布丁了。吃完第一间5星级饭店的高级早餐，那我来讲一下我的心得。这间早餐它有分中式、西式、日式跟泰式4种不同异国风情的特色早餐。虽然这间早餐的选项没有到很多，但是每一样料理都有用心的做，所以每一道菜色其实都蛮好吃的。而且我发现他们对于温度的控管细节是非常的要求，每一个热菜料理区它底下都是有加热器的。你会发现我打开那个盖子的时候，那烟是从旁边冒出来，热腾腾的。有时候你吃料理温度有没有够，会影响美味的程度。不只说是热菜的料理，还有像我不是有喝2个现打的果汁吗？那现打的果汁它下面其实还有铺一层冰块在下面，去保有它果汁的新鲜程度。你要再喝更冰一点，当然旁边也有冰块让你去加冰块在果汁里面。包含像面包，其实它上面也有加热的工具在上面，因为我要拿面包就会发现我怎么手伸进去上面热热的，所以这点温度的控管他们是做得非常的细心。再来我觉得最棒的一点就是他们这边的服务人员真的是有5星级服务的水准，带我进来选位置到每一个料理台的服务人员都是用微笑的方式来对待每一个顾客，让你早
上吃早餐的时候心情就超好，以及我坐在那边的时候，我发现服务人员会去仔细的观察每一个客人的需求。因为像我坐在窗户旁边，那刚好早上的时候太阳慢慢升起，太阳的光线就越来越大，服务人员看到之后，他就跑过来问窗边的客人说，现在因为太阳光线比较大，那我帮你把那个窗帘拉下来一点，就不会那么的刺眼。除此之外，旁边有一桌客人他在咳嗽，服务人员一听到之后，赶快把卫生纸递到他桌上。我整个吓到我想说，你们不是都在忙你们的事情吗？他们每一个服务人员是真的都有认真观察每一个客人的状况，我觉得这才是5星级饭店服务应该有的水准。这间饭店它是近2年才盖成的，所以是一间还蛮新的饭店。你可以看到它的桌子、椅子、灯饰、沙发都是非常的新，以及非常的有质感。旁边又是大片的落地窗，在这边吃早餐的环境是非常的棒，非常的享受。早餐的用餐时间是早上6点到11点。你想要避开人潮的话，就建议你早点过来。大概9点开始之后，人潮会变得比较多。然后比较可惜的是，因为我到后面真的吃不下，所以它的水果我就没有吃了。因为它有一些水果是我在台湾比较没有见过的水果，是有点可惜啦。那大家下次来就帮我多吃几个水果咯。在这边吃早餐很享受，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餐厅空间非常的大，服务人员也非常的充足，不会有那种好像一早要跟大家抢食的那种感觉，你可以吃得很放松，享受5星级饭店应该有的品质。比较可惜的是，可能是因为早餐的关系，什么牛排、猪排那种东西是没有啦。我觉得这样子的菜色料理已经可以满足你一整天的营养需求。那吃完第1间饭店早餐，我还蛮满意的。那我们现在前往第2间5星级饭店，听说这一间的饭店早餐更高档、更厉害，我还蛮期待的，一起去看看吧。好的，我们第2间来到的是金普顿梅兰酒店。那这间酒店的位置在祁隆站附近，祁隆站这边是曼谷百货的1级战区，所以附近有非常多厉害的百货公司都聚集在这边，可以说是曼谷百货公司的中心地。距离很热闹的西朗也只要1站就可以到了。我今天来的时候，我是搭计程车过来，一下车的时候，服务人员就很热情的赶快帮我把车门打开，然后帮忙我拿行李之外，我还发现一个非常贴心的小细节，就因为我们已经关上了，要进来饭店了嘛，然后就往回看，我就发现那个服务生他在用手电筒去照计程车里面的座位，照座位干嘛？看看我有没有遗漏的东西在计程车上面。哇，这个细节真的是让我有吓到5星级饭店的服务真的很在意客人方方面面的小细节。曼谷的5星级饭店他们的服务真的是非常的厉害。他们这边有一个很特别的服务内容，这间饭店是宠物友善，所以你可以看到有些客人他真的是会带宠物一起入住这间饭店。带宠物来入住饭店之后，饭店整个给人的感觉会多了一个很活泼的生气在。这间饭店的设计感非常的厉害，它用木质石材和艺术装置融合在一起，保留了泰式的元素，又有点摩登现代的氛围感，所以整体的氛围不会像传统5星级饭店那么的严谨，而是偏向更轻松、潮流、年轻化的感觉。Also have a courier station. Courier. 真的不会是5星级饭店的规格。虽然说它这边环境不大，但是它会先一进来先介绍说，旁边有印度料理区、韩国料理以及西式的甜点、沙拉，它会先简单帮你介绍之后，再带位到点座位上。那这边的视野真的非常的好，坐落在很多栋建筑的中间，窗户看出去外面，你可以看到森林。再加上很漂亮、很高耸的建筑，哇！我觉得这边真的是再更高一档层次的饭店。坐上座位之后，他会先询问你今天要喝什么。另外，他还有一张是让你3点的主厨现场
场帮你做他们当天的特色早餐。像一般我们去吃饭店早餐，它不是有一个现做的欧姆蛋料理台，但是它这边的方式呢，是你在座位上点选你要的东西，厨师帮你煮完之后送到你的桌上，更有尊荣感一点。另外也有一些很有特色的班尼迪克蛋的那种早午餐的蛋料理之外，它还有一个特色菜是牛油果吐司，那就是酪梨吐司，还有今日的主厨特制早餐，所以我觉得这个很特别，等一下我们来点看看的。我早上吃早餐，我很习惯第一个我一定要先吃蔬菜跟优格。蔬菜就是设置的很像一个冰箱，一进去你真的可以感受到凉凉的温度。为了要确保蔬菜跟优格的新鲜度，有一排一排的蔬菜跟优格让你选，蔬菜很多，以及有各式各样，它做成这种玻璃罐，一小罐的用玻璃装的优格，因为优格有很多选择嘛，那我来选一个我平常不会吃到的，用随便拿。哇，很好吃耶！因为它的优格是里面还有再加燕麦跟坚果在里面，再配上葡萄干，酸酸的味道，这个优格好喜欢哦。我刚刚去拿了法式吐司，一个是鲑鱼口味的法式吐司，跟综合水果的法式吐司。我真的觉得它怎么可以连法式吐司都做得这么精致嘞？我觉得咸的其实没有很推荐，咸的就是那个鲑鱼的，因为它中间的法式吐司是偏干的，面包体太厚了，所以它上下在煎蛋液的时候没有办法湿润透到中间的吐司。但是呢，它上面的鲑鱼非常的好吃，那可能是因为我个人比较偏好觉得法式吐司就是要湿润一点的口感。那我另外一个正常版本的法式吐司再配蜂蜜酱，就是这个味道。那另外一个是水果，这个就还不错，因为它上面有沾了莓果酱，所以吃起来就比较有湿润的口感。我刚刚去拿它烤鸡啊，虽然在台面上看起来是一整只，但是它会帮你切好一片一片的，就不会整只鸡啊，或者整个台面上看起来脏脏乱乱的，非常的贴心。很不错耶，很好吃。可能我没有拿到整只鸡腿，就是会少鸡油，但是它的鸡肉也是蛮弹牙的，配上旁边还有很多的酱啊，你要加辣椒酱或是黄芥末酱，旁边都可以选，就是外面卖整个烤全鸡的那种等级。刚刚去拿烤鸡的时候，因为他要夹太多给我，我就用泰文跟他说：“哎，一点点，你弄了就好了。”让旁边的人看到就在笑，可能想说：“哎，已经夹给你很少了，你还要吃那么一点点。”我觉得很有趣。你跟他们的服务人员对到眼的时候，他都会回应你一个非常温暖、非常开心的表情给你。真的是很可爱泰国人。虽然说他们的服务真的很好，我还是要老实讲，我刚刚吃了大蒜炒猪肉片，哇，那道我吃下去真的是太咸了。那其实我也曾经听泰文老师讲，泰国人他们吃的比较辣，味道比较重一点，但是有吃那么咸吗？泰国人来台湾吃东西会觉得我们台湾的调味不够咸，不够辣。泰国人觉得我们台湾的料理太油了，这是文化上的差异啊。所以入境随俗吧，大家来泰国吃东西，你就可以知道说泰国人他们普遍吃的比较辣，味道比较重一点。你要点辣的话，你真的要很小心，因为他们的小辣，对我们台湾人来说是非常的辣。这间饭店早餐它最厉害的是有完整的泰式料理，像泰式咖喱饭，或者说董英公的虾汤，还有泰式炒面啊，或是烩饭，有饭有面又有汤，还有烤鸡肉，已经包含了午餐等级的一些正餐了。我刚刚去拿了董英公虾汤，里面是有一整只完整的虾，这整碗里面都是满满的虾子。听说他们泰式料理蛮厉害的。
这个辣有一点后劲，但是还蛮香的，没有很重的香茅味，有一点点辣的味道出来之后它就散掉了。那个辣度 OK， 我还能接受。剥完虾子了，看一下，看起来初步看起来是还蛮新鲜的。这个虾子的新鲜程度，我只能说普通，没有到很高等级，你吃得到活虾的那种 Q 弹口感。我刚吃了他们的绿色咖喱鸡饭，真的有点辣，我刚刚有被那个辣给吓到。有的绿咖喱它是不会辣的，撇除辣的话，其实味道还蛮好的。发现这间饭店早餐它的泰式料理是比较偏正宗的。为什么我会这样讲？是因为我发现他们的泰式料理其实普遍都偏辣，它没有因为要迎合观光客的口味就去降低它的辣度或是提升它的甜味。如果有的人第一次吃正宗的泰国料理可能会吓到，因为跟我们台式已经有调整过的味道是不一样的，提醒大家味道会比较偏辣。那大家在吃的时候你就先拿一点点，不要一下子拿太多，先尝尝看这个辣度你不 OK 之后我们再继续吃，它会比较好些一点。泰式经典的早餐，其中一个就是油条。不过他们这边的油条做的有点像双胞胎的形状耶。一般油条不是那种肥肥短短的，那它是两个粘在一起的油条，我觉得正常发挥，再配上炼乳。泰式吃法吃起来真的很像双胞胎，只是它比较松一点，没有像双胞胎那么的扎实。刚刚在双胞胎旁边，不是双胞胎，我怎么讲成双胞胎？在油条旁边有一波白白的，这个是不是豆浆？就捞出来说，哎，不对，怎么超级无敌浓稠的耶？结果原来是他们的粥，炖得非常的透彻。那旁边有很多中式的小菜，那个虾仁蒸蛋，早餐吃这个还蛮健康的哎。虾仁蒸蛋很不错哎，蒸蛋好滑嫩哦，吃进去就是咕噜，在你舌头里面就滑过去了。蒸蛋上面的虾仁它是有加一点点的胡椒去提味，变得更有味道，再加上粗葱的关系，所以这整个蒸蛋它吃起来不会太过于平淡。是主厨现做的料理，班尼迪克蛋佐波特菇。我刚切的时候，它整个蛋液已经流出来了，偷偷吃了一下。哇，它的蛋黄烧味好香哦，一口吃啦，好吃。它下面的面包体是有一点点调味的，煎蛋的功力真的很好，因为一切哇，满满的蛋液再去沾下面的面包体，好好吃。那下一个是牛油果吐司，原本以为会撒很多的酪梨片在吐司上面，就不是，它是酪梨打成的酱铺在吐司上面。它的吐司是有烤过的，比较脆，比较硬一点，所以在切的时候比较困难。这种口感跟刚刚的班尼迪克蛋是完全不一样。我原本会担心会不会太硬了，但是我刚入口的时候发现是脆的，很好吃。仔细看你会发现它吐司的边缘是烤得非常的酥脆，焦焦的金黄色的色泽。酪梨吐司很推，一定要点。然后另外一个让我很惊艳的是今天的主厨特餐。我看到那主厨特餐来的时候，我想说，下面这个不就是薯饼吗？切的时候我吃一口，惊为天人呢。我没想到薯饼还可以用这种方式做成一道很高级的料理。马铃薯饼，再配上很浓郁的起司，上面有一层的火腿片，组合起来真的是超好吃。果汁柜上面很多的果汁，这3瓶都是综合果汁，看起来非常特别。那先从哪一瓶开始喝呢？从浅色的开始喝。浅色的它叫做绿色5号，里面有积雪草、芭乐、青苹果、莱姆和生姜。看到生姜我就可以想象得到大概会有什么样子的味道，一定会有一个生姜在后面的后劲上来。因为用这个杯子装好像在喝酒哦，电影上不是喝那个酒都是用这种瓶子吗？不会，它没有我想象中有很明显的姜味，比例调得非常的刚刚好，所以它是跟整个果汁融合在一起，不会让你觉得有一个很呛的姜的味道跑出来，这个还不错，很清爽。第
第二瓶这个橘色的，它名字取得很好听，叫做印度的仲夏，里面是有橙子、红萝卜、莱姆、姜，还有再加上姜黄，不知道会不会跟刚刚第一个味道很类似。这个也很好喝，这个是橘子的香味，因为有莱姆的关系，可以再酸一点点，比绿色的还要再味道强烈一点，会让你早上一喝就味觉醒来的感觉。红色的是甜菜综合果汁，有甜菜根、青苹果、红萝卜、姜跟莱姆。3个饮料里面都有加姜姜对人的身体其实还蛮好、蛮健康的。这个真的就是甜菜根当基底，所以甜菜根的味道还蛮明显的。就这3款饮料就都各有特色。如果说你不喜欢某些特别的味道的话，你也可以直接选他们很单纯的果汁啊，什么芭乐汁啊、柳橙汁这种比较单纯的。像我们第一间，它的料理就是有中式、西式、日式跟印度料理。那这边比较特别的是，它有一区是韩式的料理，可以自己加一些配菜做成一个韩式的定食。那我觉得很棒的是，还有一锅是鲑鱼肉的汤汁，在泰国吃他们的鲑鱼肉品质真的都不差，非常的弹牙。这是早餐的菜色等级吗？又有烤鸡，然后又有鲑鱼。这间最大的特色就是它的印度料理菜色非常的丰富，没想到还有鹰嘴豆泥，我超爱吃鹰嘴豆，不管说是咖喱酱啊，还是一些调味，这边的印度料理菜色非常的多元。像我们在台湾吃印度料理，就是价格都不便宜，可以在这间饭店早餐吃到很完整的印度料理，这点真的超棒。现场有一个印度的厨师现场在热饼皮，我就看来更有感觉，真的觉得哇，这个小摊位好像来到了印度的摊位吃印度的早餐。有听说他们这边的芒果糯米饭非常好吃，但我刚刚去料理台的时候没有看到。然后是他们的服务员泰式很温暖的微笑，你要不要芒果糯米饭啊？然后就帮我送了一个很可爱的芒果糯米饭到我的桌上来。糯米饭应该是用斑斓叶下去煮的，所以它的饭是绿绿的，上面再撒了一些椰奶。后期大家都是分开吃还是一起吃？芒果糯米饭，好香哦！我们这个糯米饭，我知道为什么他们的芒果糯米饭很厉害了。糯米饭非常的 Q 弹，又收的干干的嘛，但是它的椰香跟斑斓的香味也是非常的明显。因为泰国芒果就不像台湾一样的甜度比较高，所以他们芒果都是比较偏清爽一点。糯米饭的椰香味不会被芒果盖掉，一起吃的时候同时吃得到椰子的香气跟芒果的清甜味道融合在一起。我在外面吃到的芒果糯米饭是真的等级上面有差。可分开。刚去拿了他们泰式现煮的面，那你可以选你想要的面条，汤是比较清淡一点的，旁边有很多的酱料或是佐料，然后咸一点、辣一点、甜一点都可以自己调。肉丸、鱼丸或是肉类、青菜，你都可以自己选择你要加什么样子的料。很推荐可以选果条，好好吃，很 Q 弹。羽衣甘蓝汤。喝第一口的时候，我会觉得有点咸，但是吃到后面很浓郁的菜的香味就会飘出来。更好吃的是，它旁边也可以配一个大小面包，不会硬，吃起来还是湿润的那种面包的口感，还蛮好吃的。这个看到后面有一台烤箱，他们的面包都是现烤的，这边的可颂都是在保温箱里面，所以它都是有点热热的。要去拿可颂的时候，我用夹子去夹，哇，我发现它可颂的外皮是脆的耶。看一下它的外皮是这种酥酥脆脆的，哇，然后中间超 Q 弹的。你看那可颂怎么可以拉那么长啊？
这是口香糖吗？感觉真的是我心目中理想的可颂哎！天哪，我真的觉得这可颂太好吃了，拜托你们来一定要拿，真的吃了会升天。旁边还可以现点松饼，然后我刚刚点了一个，那刚刚送过来，马上现吃看看。刚做出来的松饼看很厉害，现烤的，所以上下比例还是比较酥脆一点。松饼的吃法我强烈推荐，一定要加上面的鲜奶油，还有他们的杏仁片。他们杏仁片的香味也是特别的浓。天哪，再配上枫糖酱，超好吃的。那奶油也很用心耶，有分那种有盐跟没有盐的奶油，它这边都可以选。喜欢吃巧克力跟花生酱的人，在这边应该也很开心，因为它是能多益跟比比的花生酱一整罐在那边让你自己挖。另外一个是肉桂卷，它肉桂卷就是做比较偏小一点的，但我觉得这样很好的是，你就不用吃那么大的肉桂卷，你可以吃一点点的肉桂卷就好了，香味是集中在最里面的那一层，甜度上面就不会到太甜，真的是忍不住了，因为他们的面包很好吃，我很喜欢早餐吃吐司配奶油加草莓的人，看它的吐司有多厚，面包机不知道为什么设定的速度跟温度非常的好，看到烤出来的面包颜色多漂亮，非常的均匀耶。他们的奶油等级非常的高，奶油香超级无敌香，我们一般常用的奶油蘸酱是完全不同等级的。我们第一间不是也有一个面包吐司布丁吗？那这边也有，所以我想说，那我也来拿一个试试看这两边的面包吐司布丁有什么样的差别。我还是很喜欢第一间意思亭的面包布丁吐司，因为这边的面包布丁吐司下面的本体做的有点太干了。最后接近尾声，可能10点多左右的时候，他还会再问你是说你要不要再加点什么饮料，那你可以跟他说你要用外带杯的方式，让他会把你的饮料做成外带杯给你，你可以把他们的饮料带出去，而且在饭店里面享用也是一个很棒的选择。总结一下这两间饭店，第一间意思亭，它的地理位置非常的棒，口味普遍上也都是做得非常的好吃，服务人员会去关心每一个正在吃早餐客人他的状况，给予相对应的服务，这点真的是超级加分。菜色的美味程度都是有的。这间新普顿梅兰饭店呢，它的特色就是在于现烤现出的面包、印度料理以及主厨特制的早餐。那当然这间的服务也是非常的棒，因为服务人员都是笑容可掬的在服务你，早餐的精致度更高。不是说第一间意思亭的不好吃，意思亭的水准也是非常高，但是这间的精致度会再更提升一个档次。那当然因为反映在他们的房价不一样嘛，第一间意思亭它的价以5星级饭店来说，它的价格相对亲民一点。那这间金普顿梅兰酒店，它价格会再高一些，所以当然早餐的精致程度还是有一点点的差别。不过两间的水准都非常的高。那这两间饭店是你的话，你会选择哪一间呢？或者是在曼谷有吃到更丰盛的早餐，欢迎推荐给我，也许我下次就会去开箱给大家看。我是创世小夫妻雪伦，记得订阅、按赞、分享。那我们下期见喽，拜拜！喜欢这支影片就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然后分享给你的朋友。我们是创世小夫妻，下集见。